也对哈。等你回去，等包大人交了差之后，然后你再离开，这样一来呢，也堵住皇帝老儿的嘴。不要，不要！我告诉你，你这一去啊，那就是鼠入猫爪，羊入虎口，你出不来的。我不是鼠，也不是羊。况且，仅仅一个皇宫，又能奈我何呢？哎，对，任妹妹，您甭怕，你那个就先进皇宫，甩那个皇帝老儿2巴掌，俺跟老仙在外边接应着你啊！不得胡说！万岁！万岁！恭喜万岁，贺喜万岁！不是，万岁，这次托您的鸿福，包拯破案神速，找到了展昭的推窝，抓到了展昭的同伙。那展昭现在何处？展昭侥幸逃脱。主犯没抓到，有何可喜之处啊？可抓到了他的同伙，展昭抓就指日可待了。万岁，您知道这个案子是谁破的吗？谁呀？就是那位月华姑娘。可找到她了？找到了，她已回开封府。好，这没你什么事了，先下去吧。臣告退。立即赶往开封府，叫那包拯、江月，叫包拯即刻前来，将侦破此案的所有过程向朕禀明。遵旨。快去。再过些日子，就是季老英雄夫妇的周年忌日，本官特批你们半个月的假，回到家乡去扫墓祭奠一下。但是，要快去快回啊！多谢相爷。多谢夏爷赐驾。什么？万岁，他要纳月姑娘为妃？太后，本来嘛，万岁想纳个把妃子，乃天经地义之事，谁都无由提出异议。只是什么？月姑娘早已许配人家，因此她说绝不进宫。已经许配人家了？是什么人家呀？让月华姑娘如此的痴情？听说是跟她同门学艺的师兄。哦，原来也是江湖中人呐。他这位师兄武艺比他还要精，听说他的武功很大部分都是他这位师兄亲手传授的。君无戏言，如果皇上真的说了这话，那断无收回之理。若是强行拒绝，皇上发起怒来，谁也担当不起呀。就怕，如果因此逼死月姑娘，那皇上不是更要令天下人耻笑？这孩子也真是的，如果能进宫，可一辈子享不尽的荣华富贵，他为什么要拒绝呢？人各有志，勉强不得。这事儿有点棘手啊。太后明鉴，我大宋朝外有强敌虎视眈眈，内有忧患时时挠心。我家夫君为了江山社稷，有意大量网罗民间草莽英雄，既可让他们为朝廷出力效命，又可消除世间动荡隐患。这是一条使朝廷在强敌入侵之时不致遭受内外夹攻的好计呀。包拯的用心良苦，哀家和万岁都是知道的。月华一人事小，可他牵连的人极多，稍有不慎，会将一大批民间英雄推入敌方营垒，这瞬间就将成为朝廷更大的心腹大患。哀家何尝不知道这其中的厉害呢？只是这事儿关系到朝廷的颜面，皇上的自尊，一定要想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才好啊。太后，
咱大宋朝尊崇儒术，以程朱理学教化臣民，把三纲五常纳入基本国策，就是因为吸取了李唐亡国的惨痛教训。说的也是，前朝的军纪乱伦理，败纲常，以致宗庙倾国家亡。唐高宗李治子纳父妾，引出一个武则天；唐玄宗李隆基父夺子妻，直接招来安史之乱。君不君，臣不臣，父不父，子不子。你看这闹的！好在咱大宋朝的君王臣民已经养成充分遵从三纲五常的良好风尚，孩儿想，就连万岁也不可以逆潮流而动吧？好，就拿这个阻止万岁。公公稍后，我换了衣服与你一同进宫面圣。包大人不急，您慢慢换，本公公先走一步。啊，宋公公。哎，包大人，刚才庞太师进宫禀报说，月华姑娘就在开封府内。啊，确有此事。皇上可能除了要关心案情，更要关心一下月姑娘。多谢公公。不谢，无功不受谢。本公公走了。啊，走好。相爷，开封府有皇上安插的耳目，我们的一举一动，皇上都知道。皇上是一国之君，天下之事，他自然要掌握于股掌之间。那他也应该知道，三军可夺帅，匹夫不可夺志。其实你本可以一走了之，天大的事情由本官一人承担。但是，眼下正是用人之际，我真是不想让你离开。我可以明走暗流，暗中协助相爷，查明展昭是否在桑花镇做过恶，这其中是否有被掩盖的真相。那，你是不是听到了什么风声啊？那么，依你之见，昨夜出现的展昭和在桑花镇奸淫妇女的展昭，是不是一个人呢？这个，虽然昨天晚上我没有碰到过这个展昭，但我敢肯定，他们并非是同一人。那依你之见，哪个为真，哪个是假呢？这也正是我想留下来弄清楚的。本官与夫人想出了一个应急之法，不知月姑娘是否愿意听听啊？还请相爷明示。这事儿啊，还真有点麻烦。上次我把这事儿给月华说了，他不听。不，大哥，不能由不得他不听。现在不一样了，情势越来越复杂。他要是再不听话，可真落到皇帝老手里了。这可是什么？如果他宁愿进宫，还不听话呢？不可能，大哥，我跟你说，这次他来只是为了包大人，而且他斩钉截铁说过，宁死不屈。我觉得这个事情啊，你还是考虑考虑。你看看你这个，是不是？啊，大哥，你不就是个子稍微的小了一点点吗？我是没有你们这么高大威猛，架不住我肚子里有货呀。我在很多方面还是稍胜常人一筹的。你肚子里有货，我知道，兄弟们知道，可是他人不知啊。月华之语，他是我的知己，他了解我，他知道我蒋平有很多方面的优点，比如说智慧，比如说我纯情，我专一，哎呀，总而言之，各个方面的优点他都是知道的。大哥，我告诉你，这一次的事情，虽然对我们来说是一次磨难，但是也是一次千载难逢的好机会。我要是连这样的机会我都抓不住，那我宁可死了算了。不，我觉得这是有点趁人之危，这又不够仗义。这怎么是趁人之危呢，大哥？怎么不是呢？怎么不是？
就算是乘人之危，那我是不是也比那个皇帝老儿强10000倍啊？那是，大哥，你不要搞错了，你是我的大哥，你是江南武艺的老大啊，江湖上大名鼎鼎的卢大爷。当然，这事你不帮我，谁帮我呀？哎，你这此言有理，此言有理就对了，大哥。你是我的亲大哥，你是我的亲大爷，大哥，不，你这事办成了，那你就是我的亲大梅。古人说得好，大梅赛老母，你就是我的亲老母。这样，我觉着帮助兄弟，作为我是义不容辞的责任。漂亮，哎，大哥，这事就拜托你了。好，我先去给包大人禀报一下。还要给包夫人禀报。你知道，女人劝女人。是吧？这是对包大人也是一个好的交代。好，那就这样吧，我这就去。大哥，请慢走。小人卢芳求见相爷。哟，是卢大爷，请禀报相爷，小人卢芳求见。相爷不在啊。他去哪儿了？他带着月华姑娘进宫去了。进宫了？臣包拯拜见万岁。免礼。谢万岁。是不是找到月华姑娘了？回万岁，找到了。他人现在在哪儿？已随微臣进宫。快宣！回万岁，月华现在仁寿宫太后那里。太后。对了，朕想起来了，太后确实下过谕旨，一找到月华，立刻送到她那儿去。奴婢叩见万岁。说，刚才仁寿宫梁公公传话，太后请万岁过去一趟。太好了，来京，随朕一同前往。臣遵旨。老四啊，你就别转了，你转的蓝妹妹头都晕了。好，我不转了。哎，大哥，情况怎么样了？月华和相爷他们进宫了。啊！就在我们商量事儿的时候，他们就去了。啊，老四，为什么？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他为什么不能多等一会儿？皇上的旨意，谁敢违抗啊？什么狗屁的圣旨，凭什么就不能违抗？依我看，月华应该是自己主动要求进宫的。啊？他是怕连累相爷，连累我们大家。哎呀，那要这么说的话，月华姑娘这一次真是凶多吉少了。我不管！月华要是死了，我就杀到宫里去，我宰了那个昏君！你说老四，你不知天高地厚啊！你这话要是让别人听到，报了官，你一家老小都得死。让他们来抓我吧，我反正无牵无挂，我蒋平就一个人，来呀，来灭我呀！四爷，月华是不会嫁给皇上的。为什么？依他的性子，他绝对不会。是啊，四哥，你永远都不要把月华姑娘想象成一般女子。可是如果不屈服，就只有死路一条了。难道她不会走吗？走？怎么走啊？以月华姑娘的武功，真要是她想走，皇城里边的那几个草包侍卫，谁能拦得住她？五弟说的没错，要是她能回相府，我老心儿就能护着她。还有俺，那皇帝老儿要是敢来咆哮公堂，俺就一棍子打烂他的砂罐。月华姑娘这一次是为包大人办差的，办完差之后呢，她如果能离开宫，就一定不会再回来。是啊，你说她怎么不回来呀？难不成她怕咱们把她抓了，献给皇帝老吧？她是怕连累我们大家。月妹妹，快回来！
皇上来了，免礼。请坐。臣包拯叩见太后。爱卿，免礼免礼。谢太后。母后啊，今日召唤儿臣前来，有何吩咐啊？皇上大喜。同喜，同喜。皇上，你可知喜从何来呀？是不是和那月华姑娘有关呢？皇上真是圣明无比，一猜就中。来，去把月姑娘叫上来。叩见母后。参见太后。我儿，快起快起！谢母后。谢太后。我儿，快过来见见你皇兄。皇妹叩见皇兄。包拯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万岁，玉梅给你见礼，还不会请他起来？什么皇兄玉妹的，朕都给搞糊涂了。万岁，太后已经收了月姑娘做干女儿，所以以后她是你的玉妹，您是她的皇兄。哀家说过，哀家要给皇上一个大的惊喜。万岁，玉妹还跪着呢。平身。谢皇兄，谢母后。万岁，哀家今天在宫中为玉妹摆家宴庆贺，你是不是留下来喝两杯？母后，儿臣朝中尚有要务要处理，就先告辞了。既然公务繁忙，那你就去忙吧。包拯，臣在。随朕来。臣遵旨。恭送皇兄。全是你们两口子搞的鬼！万岁，这话，微臣有些听不明白。哼，你少给我装糊涂了！你以为让太后认了月华做干女儿，朕就不能让月华进宫伴驾了？哼！皇帝想要的东西，谁也阻挡不了。唐高宗皇帝竟然纳了自己的父亲的小妾。唐玄宗皇帝公然抢回了自己的儿媳，这些已经都成了千古笑谈。哼！可你别忘了，月华只是朕的干姐妹，没有任何血缘关系。但是这有悖伦理纲常。想我大宋朝开国以来，各位先帝都是极为遵从三纲五常。太祖皇帝千里送京娘，就是因为他与京娘结为兄妹，所以终生未纳她为妃。哼，那是因为太祖皇帝看不上京娘。非也，如果太祖皇帝不喜欢京娘，他是绝不会与她结为兄妹的。难道干兄妹就不能结为夫妻？这与五常不符。太祖皇帝千里送京娘，此为仁；与他结为兄妹，此乃义。哼！如果他再纳京娘为妃，那么仁义二字就荡然无存，这也不合乎礼。此举乃是不明智，而且确实会失信于天下。如果太祖皇帝要纳了京娘为妃，他不但会背上千古的骂名，而且也很难成为我大宋朝开国的明君。
所以如果当时太祖并没有和那金娘结为金兰，他完全可以娶她为妻了。正是如此。所以，你们就赶在正要迎娶月华姑娘之前，怂恿太后收她为义女。当年太祖皇帝火烧赏花楼，除掉了柴世宗留下的2名爱姬。太宗皇帝在御花园射杀了从后蜀落来的花蕊夫人。这些看似犯上作乱之举，实际上绝对那是为了江山社稷，还望万岁明鉴。大胆！你竟敢自比太祖太宗！微臣不敢，微臣只是想提醒万岁，当年太祖皇帝与太宗皇帝曾经说过，我大宋朝一定要深刻汲取钱塘美女误国的教训，以3纲5常教化君臣，还望陛下明鉴。朕不用你提醒，那微臣就放心了。滚！臣告退。慢！保证，别以为你搬出太后就能压住朕。告诉你，这事儿还没了呢。臣不敢。朕现在还不想跟你翻脸，但我限你1个月之内给我抓回展昭，追回袍冠带履，否则你就同那一群什么猫啊鼠的一块提头来见。臣遵旨。想结伙欺蒙朕？别想结伙欺蒙朕！哼！列位大爷，相爷回来了。赶紧说，回来几个人？相爷1人。月华姑娘没回来吗？完了！肯定是皇帝老二把月华关到宫里了。相爷回来的时候表情如何？脸色特别难看，小的们都不敢多问。是。情况不妙啊，不妙！都是那该死的皇帝老儿闹的。别着急，我现在进宫把月妹领回来。你们都不得胡闹啊！皇宫重地可不是你们随随便便进出的。大哥，那老5都能进去2回，就凭我这身手，能进去200回。对，俺也去。好3哥，好3嫂，3哥，3嫂。那今天晚上我们就去进宫，我们把月华抢回来，好不好？好。你这个状态不能去了。我这个状态挺好的，我如果这次不去，我担心我一辈子也见不到月姑娘了。我不如此，不足以表明我对她的真心呢，3嫂。我特别理解你。对，就让月妹妹看看，还是水老鼠对她好。我们救出了月华姑娘以后呢，一定要立刻离开东京。有道是君不正而臣不保，父不正而子远游。这个皇帝老二，我们伺候不起。这么大的事情，要不要跟相爷通个气儿啊？绝对不可能。相爷知道了以后，一定会极力阻止我们。背着相爷弄事儿不妥吧？于情于理说不过去。要不然这样吧，大哥，我跟你一块儿去见相爷，问明情形之后，我们再说出我们的想法，然后看看相爷的反应。也好，我们一起去。这一下彻底放心了吧？多谢太后。以后啊，你就是公主啦，怎么说也是皇亲国戚了。以后做事情啊就要有规矩，不能像山野村姑一样的说话行事全凭一时的激情。月华谨记教诲。哀家再赐你一道金牌，什么时候想哀家了，你随时都可以进宫来。以后每过段日子要进宫来给太后请安。可不能像你皇姐，整天围着黑探头转。
有事儿了想起来给我见个面，没事儿了就把我忘得一干二净。月华谨记在心。诸位不必担心，本官已经想出了办法，暂时阻止了万岁。月姑娘马上就要和夫人一起回来了，不过此事并未完结，万岁不会善罢甘休的，所以还要从长计议。相爷，我等兄弟倒是有一个办法。哦，说来听听。那就是让月姑娘抢在皇上之前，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，先结婚出嫁。对。哦，如果月华姑娘不反对的话，这倒是个两全其美的办法。她的确反对，可是现在情况复杂，不容得她选择呀。所以咱们应该好言相劝，晓之以理，动之以情。我想她会答应的。对，我想此事对于你们都会有些尴尬，不如这样，让夫人先跟他谈谈，摸摸他的心思，再做商量。啊，这样也好。多谢相爷，多谢夫人。他们这就是趁人之危。虽说是有那么点意思，可毕竟也是出于一片关爱之情。那蒋平外貌虽然差了点，可人品不错，聪明能干。自古以来，世人谈婚论嫁都讲究个郎才女貌，男子看才，女子才看貌吗？你家相爷还不是又黑又丑，像一只人形的何首乌？月华并非那种以貌取人的浅薄之徒，只是月华的心中已被人占据，即使再优秀的人也闯不进来。你说的到底是个什么人？为什么几次问你都不肯说呀？夫人，等时机到了，我自然会向您禀明的。只是现在这件事情又节外生枝，扰得我好生心乱，还请夫人暂且替我遮掩。我根本不知道你说的是谁，也不知道你心里为何好乱，所以嘛，我不知道要为你遮掩什么。请夫人理解月华的苦衷。我跟相爷都知道你心里苦，那就不说这个了。不过万岁那儿怎么化解呢？万岁已对相爷明言，他不会善罢甘休的。还是那句话，36计走为上。我现在已经有了公主的身份，是名正言顺的太后的义女，皇帝的御妹。难道他们还敢张榜通缉我啊？你已经无家可归了，能走到哪里去？夫人，没关系的，月华本来就是个无家可归的人。怎么？你有什么看法？万岁，这封月华姑娘为公主，倒还说的是，可是这御林军副统领，怎么她不够格吗？本事倒是没得说，可是一个女子。废话，她要是个男子，朕还不会封呢。奴婢明白了。明白什么了？这是万岁，这是敢为天下之先。这守卫皇宫的禁卫军都在这后宫之墙外，只要这歹人一潜入了后宫之内部，就只剩下太监和宫女了，那岂不是如入无人之地？这结果是可想而知啊！万岁原来是想让银嫔公主负责后宫禁卫，而且呢，朕还要招上100名身强力壮之宫女，交由公主来训练。专司守卫后宫之娘子军呢？哦，万岁这个新颖别致的筹划，除了万岁，天下没有第二个人能想得出。万岁绝顶聪明，万岁异想天开。行了，少废话，到开封府宣旨去吧。是。
夫人，你见过月华姑娘了？你们的意思，我跟月姑娘都说了。好，您等一下啊，都不要闹啊，都不要吵啊。他怎么说？我就知道不会这么一帆风顺的。苍天哪！但是我不会放弃的，我发誓，我绝对不会放弃。可问题是，如果月华姑娘不马上结婚的话，皇帝老儿就会马上插足啊。所以月姑娘已经收拾好了行囊，一会儿她就离开汴梁。她要去哪儿啊？还能去哪儿？浪迹天涯呗。好，天涯好啊，天涯好啊！我比较熟悉天涯，我跟她一起浪迹。切，想当跟屁虫，人家要你吗？他不要也没关系吗？我就一直跟着他，我跟着他，我宁可当他的书童，我当他的马童，好不好？我心甘情愿。师弟，大哥认为像你这样的话，总有一天会打动他的心的。可是更重要的问题是，即使你们逃到天涯海角，也逃不过皇帝老儿的手掌心啊。月华现在已经有了公主身份，万岁还不能公然下令通缉。等过段时间，事情冷了以后，或许还有转机。对。相爷，王公公来了，宣相爷与月姑娘前去接旨。来得好快。王公公久等了。哎，没什么，大宋第一衙门，谁还没有点忙碌的事儿要办？公公莫怪，这下官更衣来迟，还望公公海涵。银嫔公主呢？什么公主？哦，万岁已经下旨，封月华姑娘为银嫔公主，兼内皇城御林军副统领，即刻上宫夫人。这封月华姑娘为御林军副统领，相爷不会再让我说第二遍吧？啊，那是。可是这月华姑娘，她是个女子啊。这话多么多余呀！那姑娘难道还会是个男子？可是一个女子当这个副统领，嘿，你看不起女子是不是？你看不起女子？当年有一个叫吴老几的一乡巴佬，专门为楚王训练过一支娘子军。我们这读史书的人这都知道呀，这都成为佳话。回公公，此人叫吴起，不是吴老几。我管他算老几呢，反正我们这些读过书的人，总而言之，言而总之吧。万岁爷是继承了先朝的好传统，展现了万岁爷大智大慧的高明之举。是，万岁做事只有不敢想的，没有不敢做的。万岁是谁呀？是天子，眼睛一眨，一个计谋，谁要敢跟他玩心眼儿啊，那是自认倒霉。公公高见，包大人呐，赶紧把月华姑娘叫不，赶紧把银嫔公主请出来接旨吧。王公公实在是对不住，您来晚了一步，这银嫔公主已经离开汴梁了。什么？走了？是，包拯说他回江南老家了。他孤身一人，回什么江南老家？他回老家去找他未婚夫了。等找到之后啊，就回来，好丢心腊肠了，给万岁您当御妹，并且说服甘驸马呀，给您当护卫，将皇宫警卫的水泄不通。他什么时候又冒出来一个未婚夫了？也许，可能，大概刚钻出来不久吧。朕倒要看看，哪个不怕死的敢来冒名他的未婚夫？是，别说是没有，就是有，现在都不知道躲在哪儿，连大气儿都不敢出。就算要走，也不可能走得这么迅速啊，总得花个1、2天的时间整理细软呢。包拯说，月华姑娘早已经就离开汴梁了，但是又卷入云翠观的烂事之中，这才耽搁了。这行李还都放在城外呢，所以空手空脚，说走就走了。这一定是那包黑子
想出来戏弄朕的阴谋。这包拯还说，别听包黑子怎么说了，看朕这次怎么严惩他。万岁，有什么了？咱们可以把包黑子给抓起来呀！这银嫔公主一得到消息，不就连哭带喊的回来了吗？去，你这抓人也得师出有名啊！私放侵犯，这就是大罪名啊！谁是侵犯呢？啊，银嫔公主不是侵犯，但是私放公主也是大罪名啊！这也不对，这包黑子他又没有把公主行了，你闭嘴吧！说了半天，等一句没说。万岁，您要是想抓谁，那还用得着理由吗？哼，这满朝文武也得有个交代呀！这包黑子可不是一般人。万岁有了，咱们可以利用老法子，让大臣都大臣呢。只要在明日早朝之上，您就说包拯有负皇恩，将他革职问拿，号召臣子们踊跃检举。奴才敢拿脑袋保证，不出2时辰，那检举出来的罪行啊，这能捞这么厚一本，叫做包拯奸险谋逆，严刑160。师弟，大哥，这么晚了还不睡？大哥，我睡不着。怎么了？大哥，我想离开这里，我要去找月华。找月华？月华在哪儿？你怎么找？我有一种感觉，月华，她没有离开汴梁城。他一定躲在某一个地方，在等着我。师弟，万岁爷早就盯上他了，他逃都逃不了。他怎么还会在汴梁呢？啊，就是说你找到了他，又有什么意义呢？大哥，现在是什么时候？现在是月华姑娘最柔弱、最伤心、最无助的时候，恰好也是她最需要关怀、最需要温暖的时候。师弟，我记得不久前他刚刚回绝了你，难道这么短的时间他就回心转意了？我不求他答应我，我只求他允许我待在他的旁边，哪怕他一辈子都看不上我一眼，没关系啊，我就愿意一辈子待在他的身边，给他当牛做马，遮风挡雨，在所不悔。你这又是怎么回事吗？大哥，我可能在你的眼里有点那个，但是我这人就这样了，我无可救药，死心不改了。直到今天，死里才明白，人间最苦是相思，而比相思更加苦的，最苦的是单相思。师弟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思啊、疼啊、单相思啊，但是我告诉你，如果现在找到了月华，你怎么能够保证他把你留在身边，让你给他做牛做马？一成把握都没有，那你又何必呢？我蒋平不管了，我就这样，我认准了的理儿，我就要奋斗到底，哪怕有1%的可能，我也要做100倍的努力。你呀，这个事情啊，我已经跟老五商量过了，他完全同意我的意见。现在万岁爷不甘失败，如果我们去找到月华，在找到月华的同时，相当于把万岁爷的鹰犬带到了他的身边。那不行，那绝对不行。